有的人一入秋就开始咳嗽了。你遇到这种咳嗽，先要到医院去查，到医院检查一下你的气管、支气管和肺部有没有什么严重问题。那么如果没有严重问题，都去查了，查半天，查的结果是不明原因的咳嗽，找不着原因，那恭喜你，你这个问题并不难解决。我们先说一下呢，它的原因，引起这种咳嗽是怎么造成的呢？一个是寒，因为入秋啊，尤其是到了冬季，温度越来越低了，是不是啊？这个寒冷刺激，这是一个问题。还有一个呢是燥，大家都知道，这个一入秋之后，空气的含水量就下来了，湿度下来了，到冬天呢仍然延续了秋冬的这种燥。那么风寒暑湿燥火，这是我们中医的六淫。招风感冒了，一招风脸歪了，面瘫了，寒甭说了，是吧？老寒腿，哪儿着凉了？寒暑就是那种暑热引起的病，湿就很广泛了，体内有湿啊，外界的潮湿啊引起的这种病，什么类风湿、强直性脊柱炎、骨头坏死，各种骨关节病都跟风湿有关系。燥，秋燥，所以很多人呢到秋天呢容易咳嗽，容易这个感冒啊，容易上呼吸道感染啊，跟这个燥有关系。火这更不用说了，上火了。所以呢，这个到冬天之后，如果你检查没有任何问题的话，主要的是寒和燥这两个原因造成的。而这个两个原因，如果你的体内再有火存在，尤其是上焦的火，就会更加重燥的这种情况，更加重了这种对外界的敏感。所以呢，它会发展到什么程度呢？它对外界非常的敏感，走到楼道里边，几个人一起走，只有他知道楼道里边的空气不干净，就咳嗽。然后呢，他吃点什么东西也容易呛咳，就是这种不明原因的咳嗽啊。这种其实例子很多，主要的事实上是寒、燥和火。当然，这个火主要是内火。